这是一个平平无奇的坐垫，却是未来人训练平衡的神器。只要调到对应模式，不仅可以体验滑雪，还能体验冲浪，甚至就连骑马也能完全模拟。只可惜这个二手道具有点费命。这天小夫加满吹牛技能点，要去自家在赤道的岛屿过冬，不仅要在广阔的草原上骑马，还要在清可见底的海边冲浪。大熊用脚想也知道这次又不会叫自己，岂料小夫竟一改老阴逼属性，主动把两男一女的旅行变成了三男一女的派对。大熊把这个喜讯告诉给小多拉，小多拉就觉得小夫这个老阴逼必留有后手，果不其然，下一秒他就上门求猫了。原来他的那些骑马冲浪都是嘴上吹出来的，实际却是个战五渣，所以他希望小多拉掏出让自己直接封神的道具。大熊刚想硬核开对，小夫就拿船票做威胁，小多拉只好拿出一个坐垫，是专门用来训练极限运动平衡感的。小夫喜提神器跑路后，大熊想到了一个可怕的未来，如果日本首富变帅，那竟相铁定原地改嫁。于是他直接原地摆烂，毕竟这趟旅行过后媳妇就要跟人跑了。小多拉只好雨露均沾，也送了大熊一个坐垫。他将模式调成滑雪，想让大熊从最简单的入门，可惜大熊不够持久，才没多久就不行了。于是他脑子一抽，直接坐着滑雪，还想用楼梯玩冲刺，结果就摔成了妙龄男尸。滑雪太费命，他决定改冲浪，没想到运动渣男竟一发入魂，很快就掌握了冲浪的平衡，比隔壁一直冲浪一直摔的小夫强多了。看到废柴都玩的一手好冲浪，小夫是一个不服两个不忿，二话不说就要跟大熊硬碰硬，而且还是用屁股轻轻的那种硬碰硬，结果毫无意外完成了两尸两命。就在此时，胖虎找了过来，而胖虎不愧是胖虎，要脑子有运动神经，他对自己的技术相当自信，并拉着两名同性钻起小树林，那感觉就仿佛真的在大海中冲浪。只可惜他们遇到了百年不遇的大海啸，差点摔到毫无牵挂的离开人世。为了留住媳妇的心，大熊决定用电话告诉对方自己是个会骑白马的王子，之后再偷摸练习。可惜他站在了一个尴尬的位置，直接被坐垫踢成痛不生育，而坐垫也趁机越狱，主动把自己送给了老妈。老妈以为这是额外多出来的坐垫，没想到竟是一个亲妈杀手。大熊两人只好出门抓马，大熊抄近路拦住坐垫，小多拉背后偷袭，然后他就飞了。还好大熊像抱妹子般抱住坐垫，才有机会关闭了开关。岂料小夫也想当个骑马王子，结果就把自己玩成了王子。没死透的小夫觉得骑马属于高玩操作，于是把模式换成牛，决定从初级入门的骑牛开始练习平衡。奥利给！干就完了，管他是牛还是马。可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要出意外了。夫妈新入手一条红裙子，而且还在小夫面前疯狂抖动，这对牛来说就像一剂兴奋剂，二话不说带着小夫就杀进了家中。而四人旅行也因为小夫全身粉碎性骨折，不得不临时取消。那么宝子们有擅长的运动吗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未来世界，动物园里关的将不再是动物，而是由人类扮演的假动物。在这里不仅管吃管住，强过牢狱犯，还有各种身娇软萌一推倒的妹子供你选妃，就连凡凡来了都得直呼内行。这天大熊在仓库里发现了一本童话书，讲的是一群不会窝里反的动物朋友远足的故事。他也渴望少一些铁拳的朋友，至少让自己活着走完童年。小多拉手中还真就有一款可以让人类变成动物尽情嗨的22世纪入场券。听闻此话，大熊秒变情圣，二话不说就要男女搭配。没想到隔墙有耳，虎父二人强行拆掉情侣档，要三男加一女。好家伙，我只想说这招够损。在前往的路上，胖虎表示要变野兽之王狮子，小夫则要变颜值天鹅。可惜他们要失望了，因为大概率会变成与自己形象相近的动物。几人来到了一处秘密森林，眼前只有一棵直通云霄的万年古树。只见古树睁开双眼，接着张开巨型大口，竟大白天要吃下四人加一猫。要不是小多拉手快及时交出了入场券，估计几人此时已经成了古树的下午茶了。而后众人通过长长的回廊，终于来到了动物的世界。虎父二人虽然对自己的形象有所不满，但至少比熊猫两人强太多了。看着水中不成人样的自己，小多拉干脆把心一横，直接卖起了萌。虽然个人形象让小多拉想口吐芬芳，但他还是让众人注意安全。之后五人便踏上了不当人的旅途，然而前方的悬崖却阻挡了几人前往秘密森林，恐高的大熊更是惊得说都不会话了。就在胖虎被气到要变一拳超人时，天空却突然降起了三秒暴雨，乌云散去，赫然出现了一道彩虹桥，而这正是通往秘密森林的必经之路。几人撒欢打野彩虹蹦迪，接着顺着彩虹滑梯一路向下，终于来到了全是人但又没有人的秘密森林。狐狸出身的小夫顿时变身捕鱼高手，不仅靠一双手成功拿下了妹子，还被授予了野外贝尔的称号。不像某头喵全副武装却颗粒无收。之后几人来到了城堡面前，据说里面住满了所有童话故事中的公主。胖虎建议再现经典故事龟兔赛跑，
可惜这次的乌龟没有再创奇迹，因为兔子还没骄傲到休息，乌龟就先蜷缩了身体成了王八，气得静香恨不得直接把它干成一锅甲鱼汤。之后他们遇到了蛊惑人心的美人鱼，迷得虎夫二人小腿抽筋，再也走不动一步，大熊更是丝滑的躺下就要原地摆脸，要不是原配还在这里，估计之后也就没有原配什么事了。几人使出18般武器终于逃出，却不见胖虎身影。原来身手敏捷的胖虎早已当起了干饭人，小多拉本想让他赏几口饭，可惜胖虎只想当个安静的毒食者，一招天外来果差点把几人砸成肉酱，要不是几位安保小哥亮出尚方宝剑，胖虎绝对要把几人送入地狱。为了填饱肚子，胖虎小多拉来到了饭团店，可吸取饭团是要技术的，眼看两人笨得像个傻子，大老鼠主动送来了美食，结果小多拉原地升天，大熊则来到了年糕店，品尝了月兔主动上供的美食，小福跟静香则来到了甜点屋，二话不说就啃起了房子，可这点口粮还不够几人塞牙缝的，迫于虎哥的拳头，小多拉只好借来了北风桌布，要问为什么不用美食桌布，估计又在日常维修。终于在樱花飘舞的树下吃完午餐后，众人来到了一处日夜分明的交界处，而这里有着著名的空中乐园，只需取出一颗种子，将它种在土里，种子就会像打了羊胎素皮都展开了，带着几人直接来到了云层之上。而这里最为壮观的便是模拟出了浩瀚银河中的神秘感，众人在银河中畅游，结束了这奇幻的一天，虽然时间很短，却让几人在这一天成为了真正的朋友。然而就在几人走后，大熊又开始作妖了，他认为今天的旅途没有魔女出现完全不刺激，于是老妈当场悍跳，表示童话故事不能满足你的，老娘可以满足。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小夫的海岛度假之旅恐怖升级，易拉罐扔进海里会自己飞回来，海上有个骷髅还能冒烟，甚至铁打的游艇都能变成纸糊的，除了牛顿还有谁的棺材板又盖不住了。夏天一到，大熊就只能靠电风扇苟命。只见蓝胖子拿了小夫寄来的像板砖一样厚的信，大熊没有透视眼也能猜到里面是什么。小夫能有什么坏心思，顶多就是炫耀炫耀四叠半岛度假的长文和各种照片啦。关键是静香和胖虎都去了，唯独不带大熊玩，最后甚至还补了一刀，随心附赠了纸糊的豪华游艇一艘，这简直就是对大熊自尊的无情践踏。小夫他们当宰虾户大吃特吃的场景更是馋得大熊血压直线上升，一气之下把整封信都给扬了，扑到蓝胖身上求抱抱。蓝胖子最懂大熊了，立马掏出任意门，但大熊不会游泳是谁都知道的秘密，自己怕丢人不敢去，但却有一颗出去游玩的心。看着大熊左右为难的样子，蓝胖子也很为难，哪有不下海就能在海底散步的，可大熊一把鼻涕一把泪的，纵使蓝胖子的心是铁打的也化了，立下 flag， 熊熊的愿望就由我来实现吧。来到院子里，取出一卷碧水环，剪下一段绑成圈，把自己套进去，然后让大熊给他来个激情扫射，然而水却根本进不了身，道具没问题，走你。穿过任意门，阳光沙滩海浪美极了，大熊膀胱一扫，这不就是那个尖嘴猴腮小夫家的沙滩别墅吗？气得大熊忍不住隔空做鬼脸。这时小伙伴们也从别墅出发了，他们今天可是订了艘豪华游艇呢。小夫还不忘开嘴炮，一会儿记得多拍照片，让大熊在家里看着哭，给咱们熊熊气的恨不得拿变小灯让小夫再矮上个半米。蓝胖子在沙滩上用碧水环做了个大圈，两人像搬小火车一样套着环向海里进发，发现真的可以不下水就到海底，大熊彻底放开了玩，这感觉可比水族馆体验好太多了，更何况这还不收门票。大熊突发奇想要来一张假装自己在游泳的照片，但他一出碧水环就现了原形，为了凹造型差点呛死，拍出来的也跟溺水没什么区别。上有政策下有对策，大熊决定来个原地起飞，可照片是拍出来了，大熊的小腰也差点摔断了。这时候的小夫他们正在游艇上享用大餐，这可是人上人才有的待遇，胖虎乐的就给小夫来了一记虎掌，饮料罐直接被甩飞，正中大熊头顶十环。大熊本着不乱丢乱扔从我做起，来了个一罐还罐。转移阵地后的大熊两人发现了一大堆海螺和鲍鱼，架起烧烤炉就开吃，秒秒炊烟一直升到了海面上。坐着游艇兜风的小夫最先发现了异常，海里怎么会冒烟呢？于是决定前去查看情况。为了不变胖，吃饱喝足的两人决定玩你追我赶，于是用碧水环做了两个小圈，一人一个。大熊一边追着蓝胖子，一边欣赏着海底美景，这可是小夫享受不到的。大熊刚抓到蓝胖子，就听到背后传来一声巨响，跑过去一看，居然是小夫他们的游艇栽到了大的碧水环里，人也摔得七荤八素，没了知觉。蓝胖子思来想去，拿出了一张大纸，小夫一醒来就成了最靓的那个仔，
只因为他们全都躺在一艘纸糊的豪华游艇里，这正是大雄的回礼。你知道这艘纸船是用什么道具做的吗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大雄的房间明明只有5平米，可因为一颗药片，贫民窟秒变大别墅，到底是何种药剂，竟有如此神奇的效果？烈日洋洋的夏天，没有什么比一头扎进泳池更爽的了，就连旱鸭子大雄也不例外。小伙伴们笑着走进了泳池，却猜到了开头，没有猜到结局。这人山人海的架势，给四人都看傻了。胖虎无处大展身手，小夫差点被挤成人渣，大雄更是被各种误伤，四人只能无功而返。快乐的一天还没开始就已结束，大雄失落地回到家，就开始抱怨没能跟媳妇儿鸳鸯戏水。蓝胖子一听是为了爱情，立马掏出了空间扩张剂。虽说不是直接来个泳池，但大雄吃上一粒，5平米小房间，顺便100平米巨型房，就连跑向蓝胖子，都把大雄累得满头大汗。蓝胖子又拿出恢复药剂，大雄吃下后，又回到了解放前。虽说房间没有真的变大，只是感官上而已，但这也足够了，足以让大雄跟静香完美鸳鸯戏水了。二话不说，就给媳妇打去了电话。可静香出门遛弯去了，此时的胖虎一记陈年老脚，差点又让沈正家的玻璃遭了殃，都怪空地太小，胖虎膀胱一扫，嗷嗷热情的邀请大雄两人来当陪练。大雄连忙拉走蓝胖子，他可不希望跟静香的鸳鸯浴会多出个臭脚大汉，谁知隔墙有耳，蓝胖子只好上缴了药剂。虎父二人吃下药剂，球场瞬间升级成万平米空地，再也不用担心被神圣大叔揍了。但虎父二人拼命奔跑的身影，在大雄两人眼里就是原地踏步。蓝胖子放好恢复药剂就离开了，正好碰到心心念念的媳妇儿，邀请静香来自家游泳。家里游泳，静香有点没看懂，再看两人一脸淫笑，静香转身就要走，好不容易把静香劝回来，大雄却提出要鸳鸯浴，静香瞬间黑了脸，把大雄当狗打。还好蓝胖子不像大雄那么直白，劝回了静香，来到浴室吃下药剂，真的变成了大泳池。250斤的大铁块竟然神奇的漂浮了起来，老妈都不禁感叹，年轻人真会玩。蓝胖子又拿出药剂给美人又来了一粒，这下泳池更宽广了，可以随心畅游了。蓝胖子掏出气垫，静香用仰泳，只有大雄靠走的，谁知私人空间却被虎父二人的到来打断了。大雄虽气，但还是走出了浴室，看着自家变成了财大气粗的大别墅，大雄超兴奋，甚至连厕所都有种让人不好意思上的感觉。玩命奔跑，实际却很慢，虎父二人都准备转身走人时，门终于开了。这下浴室真是在添一人都塞不下了。两人吃下药剂，小夫都不仅吐出3个字真大。蓝胖子继续漂浮，大雄当然是跟媳妇玩了，看着众人满足的小表情，老妈都觉得老脸燥热。大雄明明不会游泳，却想玩最刺激的，吃下了所有药剂，瞬间浴室变成太平洋。老妈切好西瓜要款待小伙伴们，一听到贵到离谱的西瓜，众人转身就走，立刻消失在地平线。苦了身后的大雄完全看不到希望，小伙伴们西瓜都快吃完了，可唯独大雄不见人影。蓝胖子这才恍然大悟，来到浴室就看到大雄一点点倒下，差点就变成大结局了。那么小伙伴们想把这种药剂用在什么地方呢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这个男孩被室友狠心的一脚踢到了热带雨林，先是被泼猴攻击，接着又被兽王盯上，那么大雄该如何重返家园呢？大雄难得心灵手巧一次，送给静香一个折纸独角仙，可再厉害的手艺人，假的就是假的，财大气粗的人都是人手一只法国进口独角仙，毕竟没有物质的爱情就是一盘散沙。轻轻一击，大雄就立下豪言壮志，回家就让蓝胖子拿出任意门，要去当捕虫大师。听说小夫瞧不起朴素的爱情，蓝胖子觉得有钱人的爱情观都不对，拿出实物折纸，用这折纸折出的物品可以以假乱真，只要先把纸张拉长，折出自己想要的玫瑰，就是爱情的酸臭味。可大雄目光杀人，示意蓝胖子麻溜的准备，两人整装待发，向着亚马逊出发。岂料大门一开，何能来袭，这么可爱的大老鼠让蓝胖子决定卖队友，塞好一书包道具，接着大力一脚把大雄送到了荒郊野外。看着满园春色，大雄觉得今天定会大丰收，独角仙没抓到，大雄却被一片美景吸引。来到湖边，大雄膀胱一扫，有了主意，布置陷阱分几步，首先拿出老妈的陈年老袜，接着剥个香蕉放入丝袜，再加入70度的二锅头，陷阱就完成了。
再挂到树上等着守株待兔。岂料独角仙没抓到，还被大师兄一顿揍，书包也被抢走了。大师兄智商感人，还知道香蕉皮攻击。大熊翻越千山万水，终于找回被拿走的背包，腰瘦了，只剩下食物折纸了。大熊还迷路了。蓝胖子虽然担心大熊，可面对热带大老鼠的威胁，大熊的安危那就是轻于鸿毛。大熊盲目行走，累到满天都是小星星，可手中只有折纸，但这丝毫不会影响大熊画饼充饥，而且还是升级版的大鸡腿。可再香的鸡腿，那也是纸做的。大熊小腿太短，还不到十米，树上的椰子又够不到。大熊做出飞镖，一发精准投射，引发百鸟出动，却因祸得福，拿到了椰子。折出菜刀，手法娴熟，剥开皮，终于解了燃眉之急。突然乌云密布，暴雨落下，雨天打纸伞，脑回路清奇。大熊只好在树下等到雨停。大熊全副武装，终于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大熊又回到了最初的美景处，而且还有独角仙不请自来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要出意外了。周围异响不断，大熊就举个灯笼想一探究竟。如此充满智慧的眼神，必定凶残无比。看着万兽之王，大熊吓到原地去世。此时的蓝胖子终于克服心理障碍，为了自己的孩豁出命了。大熊疯狂逃命，钻进了树洞，可兽王的利爪却步步逼近。蓝胖子终于听到了大熊的呼救声，眼看兽王即将破洞而入，大熊只能手脚并用朝着高处进发。兽王也在此时破洞而入，眼看要变晚餐肉，大熊慌乱中还掉了背包，只剩一张折纸。兽王终于还是破洞而出，到了生死抉择之时，大熊的脑袋瓜终于开窍了。就在兽王扑出前，大熊飘了，乘坐着独角仙与蓝胖子会合。这么高端大气上档次的独角仙，朴素的爱情看来也不错。小夫又买了更屌炸天的独角仙，大熊就先坐起而来。胖虎都惊呆了，说什么都要跟大熊做朋友。大熊一声令下，胖虎上了天。小夫虽然嘴上说着没有物质的爱情就是一盘散沙，可身体却相当诚实。那么有养过独角仙的小伙伴吗？